我现在宣布一下，有请我们新的销售部经理上台讲话，大家热烈欢迎吉年。啊，是吉林呀，不是你呀、啊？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小胡，小胡，站住！你干嘛呢？啊，怎么回事？你出来干嘛？我问你，现在是什么时间？开会时间？你怎么回事？我问你，说话呢？凭什么他能当经理？叶总。我来公司6年了，我每天兢兢业业，勤勤恳恳。我没记错的话，这是我第6个月拿销冠了吧？凭什么他一个新人，他可以坐上经理的位置？而我的付出呢？我觉得这不公平，我不能接受。公平？你讲什么不公平？你不能接受？我问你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？啊？开会时间？是你胡闹的时间吗？你不能接受，你有意见可以下来再反映。现在是什么时候？请立刻给我回去！啊，现在是你胡闹的时候吗？不公平！你告诉我什么是公平？进去，你有什么意见下来再说。太不像话了！会议继续。你们俩，你们告诉我什么是公平啊？公司是你们家的，你们说了算还是我说了算？行，你们要公平是吧？那我今天告诉你，小胡，你为什么来公司6年了，为什么也不能让你当经理？你知道吗？你来公司6年了，你知不知道经理的职责是什么，工作内容是什么？首先第一点，经理就是要给咱们公司所有的员工做好表率，做好榜样。无论他是从业绩还是从自身平时的行为规范开始，都要做好表率的作用。小胡，平时吉年虽然说业绩没有你好，但是他业绩也不差，经理要起到榜样的作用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吉年上班从来不偷懒，什么事他尽心尽责的去做，自己的事做完了他还帮别人做事，这是他现在做到了的。而你呢，小胡，你告诉我，你这个月上班打瞌睡多少天了？上班时间吃零食多少次了？上班时间嘻嘻哈哈，你觉得这是经理该做的吗？我说加班太晚了。还有，那我问你，你看你今天开会的表现，这是不是经理该做的？啊，你们知不知道经理的工作内容是什么？是要管理大家，你连自己都管理不好，怎么管理大家？吉林他虽然说是个新人，但是他一天一个样，我看到的他是每天都在成长，与人沟通，与人交流的表达能力也特别强，同事们都很喜欢他。所以说为什么吉林当经理，而你可能还需要一个时间学习和成长。还有小胡，吉林，我从商这么多年了，公司能够做到现在这个程度，还轮不到你们来教我怎么管理公司。小胡，你今天这种行为我只会原谅你一次，还有下次，尽管你是销冠，也不能任由你胡来。你这个样子，你看其他同事看见了，别人怎么想你？这是你的第一次，你下次要再这个样子冲动，我不把你开除了，那公司成啥样了？啊，那要以后每个人都像你这么样子了，那公司还做不做了？那不得翻天呀。这次给你一个机会，但是我只会原谅你这一次，这是警告你。这次给你一个记过处罚，自己去人事部门理发。好，谢谢。
可以。我想给你申请一个事。什么事儿？我可能不想当经理了。不想当经理了？嗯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小胡确实工作上挺认真的，也挺用心的，然后我也确确实实刚来不久，而且他一直心心念念了很久，这上班的几个月我都坐在他旁边，他早就以为他快升经理了。如果这一次我升经理的话，我可能会失去他这个朋友。这就是你的理由吗？不是，可不可以这样，如果小胡做经理能够改掉他一些不好的习惯，而且他也能够做好经理的职责，这样以后他也能够给大家做好榜样，我觉得他做经理也不是一件坏事。我考虑一下。嗯。